很开心吗？他回去了，他会笑。我就是感觉你会不开心。对啊，所以我觉得你肯定觉得自己数没数。你想你现在的这种感觉，肯定比你去参加这个 say sorry 之前要好很多吧？对啊，那你就是享受现在的这种感觉。不要因为今天去拖累到明天。哎，老头，你是不是没想到我今天跟你说话？我当然没想到呢，我哪知道你把这事儿当成个大事儿了呢？所以我难受了一点。你还真当成个大事儿？哎，但是听完了过，心里是不是还是有一丝丝甜甜的感觉？那当然了，我们说嘛，我们是挚友啊，好朋友啊。我回去，老三。问一下，老海，老海，哎，你今天累不累？有一点累，有点累啊。那就算了，我是本来想着邀请你和周哥去我们那个三峡爆炒去坐一坐的。可以啊，去吧。在哪个位置？就在我们家门口。哦，那边。你为什么不可以开到我们家门口？咱俩联合起来开一次业。行啊，哎，那也可以，那今天就这么开呗。对呀、就这么定了，好不好 ？OK， 成交，合作愉快，合作愉快，可以，成交了。你这要休息吗？去物流。啊、哦，我准备上去放个鞋去。我带你一起去呗。走吧。你有没有觉得，就是和我这么聊完以后，你感觉舒服了一点？我每次刚跟别人聊完的时候，可都会好一点点，但是，哎，就是你不要找自己的麻烦，你要找自己的问题。找自己的麻烦就是你在否定自己，但找自己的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就是为什么会变成这样？我怎么改变它是吗？对，这就是一个关键。对呀、啊，就像今天我也觉得我努力改变了呀。你改变了，你本来想说的就是对不起，我什么都没准备，但你后来说的是。对不起，我本来是想说对不起，我什么都不准备，但是我站在这里怎么怎么样，你还是输出了一些东西的，我能感觉出来你已经在逼自己了，但是就是你还是没有逼出来，但是我觉得这东西就是一点点来嘛，我相信总有一天就是能逼出来的，对，你一定会很坦然的去讲这些东西，对吧？咱们不求说让你自己突然快乐，只是让你没有那么不快乐，你现在就是努力做到今天比昨天稍微快乐一点，你就是进步了，一点点来。我们两家共同营业啊！来呗，为生活干杯！来来，老头儿，你好帅哟！为你们的友情干杯！其实人跟人之间是要有爱的。本来我就只想对我老伴儿道歉，但我突然想到，我那天太不像话了。我对雪琴和龙龙发的微信。非常抱歉，最主要是怪我，我觉得我特别不成熟，其实你别烦，我告诉你，不管到多大岁数，人永远是孩子，人只是皮囊老了，内心都是孩子，我的那个所谓成熟只是你经历的多了，然后你多了一点世故，除此之外性格根本就没变，小的时候什么样，老了还是什么样。但他不认同，我上次跟他说男人至死是少年，是少年，他不认同，他多少年呢？也是，我今天给道个歉，马上对我态度全变了，哎呦，来吃个饭，老板儿，老伴儿过来什么，哎呦，对我可好了，甜了，甜了，甜了，我现在就在蜜罐里游泳，真的，我就是一个小蜜蜂，在一个蜜罐中啊，真的，你看果然在生活中及时道歉还是很有重用的，非常有用，非常有用啊、嗯、真来真去我们两家直耍的是呀，直嗨直嗨直嗨，开业的直嗨，都是他们估计是都累了，都累了，嗯，哎，老汉，你对这还没那么熟，对，是吧？对，就是和你们在一块儿的时候，你看咱俩吧，你跟我这是已经建立了一个父子关系了。嗯，我跟传军也行，都没有问题。这回我跟那个一维，我们俩算是也是熟了，但是我不串门，你看没有？嗯，而且也不是我个性，我就是属于在家里就自己在那待着的。其实我们去年就在这个地方是来了四次嘛，对，就每一次来的感受都不一样。嗯。哎呀，然后我见的弟弟啊，上一季呀、啊，逢人便说呀，有一个小孩啊，叫王鹤棣呀、啊，
阳光啊，好啊，夸能红啊，一顿夸。刚说完，话音未落，红了。我一点不骗你。啊，那时候我就觉得他已经红了呀。没有没有，那时候还没那么红，啊、是不是？换个话题，换个话题，换个话题，受不了了，受不了。一维来了，来了，都来了，感情就来了五个老板，老板聚餐，老板聚餐，老板自嗨的都是。哎，周哥 ，Hello， 周哥，哎，来了，周哥，咱们两家合起来做生意无敌，大业态，大业态，大业态，夜市，夜市出来门口总得搞点吃的，其实我们应该搞点东北烤冷面啊什么的。不，你要真能搞到那个程度，我绝对相信你们生意会爆炸。咋样，在这里待的还开心吧？是吧？你喜欢这里还是丽江？肯定这儿吧。丽江，他应该喜欢丽江。你喜欢丽江啊？我也猜他是丽江。当然。你觉得那儿特漂亮是吗？我那儿安静，安静啊。而且那儿没有这么没有这么这么燥热，那儿很凉啊。军哥和周哥都是丽江，偏丽江是吧？啊。嗯，但我在丽江我会更难过一点，就是那个地方它不动，它永远有种在审视你的感觉。它审视着你的时候，你自己就开始自省。但我们一回来不就去海边了吗？去了海边那几个浪打了两下，你感觉人就醒了，然后他就帮你把那些东西去就带走了，就两个地方正好呼应的特别好。嗨，来，啊，快吃，你试试这个。我不吃，我吃饱了。我找宋茜，宋茜找我溜溜的，让我搁这等他。累不累？今天累。真的，我都觉得你们累，太辛苦了，孩子。干杯！来来。哎呀！夏天对着风歌唱。走，快来吧，走，走啊！我跟他去溜达溜达，溜个弯。拜了个拜。拜拜。你哪是溜达？你上去干嘛送礼去啊？你这是？拿啥呀？啊，拿啥呀？咱去玩一会儿。啥玩意儿啊？这是你商务啊？你去了就知道了。商务、啊？我知道。对啊，有商务。啊？那就拍了。你有个商务啊？嗯。那拿啥？我帮你拎点呢。不用。啥玩意儿啊？拿啥？我帮你拎点呢。不用。啥玩意儿啊？哎，你们评价评价我那个什么东西？昨天那个表演，我评价一下你昨天表演相当好。我昨晚不评价了吗？我昨晚多这掏心窝子，我一顿说，忘了。记得。这是你的任务是咋？记得。我昨晚不说吗？我觉得非常记得。其实我也是经历着上，就是前两次，你知道那个广场舞什么那两次，我是觉得太认真了，觉得我有的时候太把那个东西有点搞大了。但广场舞这事儿是这样的，大家都没咋用心准备，只有你用心准备了，你撑起了这个活动。昨天那个每个人都用心准备，你反而放松了，你反而不跟大家较这个劲了，这样让完大家都有参与感和成就感。我是觉得你这样刚刚好，哎，就是。什么事儿轻拿，什么事儿重拿？我觉得你把这个两个活动都给平衡，感觉就是在无形中对干了一件。你就是你可能觉得说，哎，我上一次是不是太用力了？你其实心里有点，就感觉是不是有点慌了，怕大家觉得你太使劲儿啥的。但其实不会，因为没你那个活动就废了，就完了。所以你不用担心，都是最好的，都是以最好的安排。对对对，来吧。整吧，咋整？你说，哎呦，真好看、啊、这块儿。拆一个，行。呀，烟花呀，想放不？想放，够。为你而准备，今天的烟花为你而放。天哪，我有点感动了，倩姐。虽然眼泪没有流出来，但是我心里非常的，我太快乐了。太好了，滑板第一次有人带我在节目里放烟花，我有点非太感动了，我现在就是有点，哎，真好。
大家会看到他就是啊，可能有的时候会嘻嘻哈哈的，然后觉得就是雪琴很聪明啊，然后很会说话呀，然后说话也有梗啊，但是其实真正内心的他其实是会有一些很负能量的东西在里面挤压。这段时间接触下来，我就发现其实好像他并没有我想象的那么的一直开心，还很心累，然后身体也累。李雪琴，今夜的烟花为你而放。但是就是心意在，你可以随时找我。我跟你说，我想了一个很好的形容词，就是我就是那个厨余垃圾处理器。你知道它的原理吗？就是塞进去了以后，康康康康给它磨碎了以后，就给它排泄掉了。我这一生都没得到过这样的偏爱，那今天就让你获得所有的偏爱。仅此一人，太快乐了吧！这也，我感觉我这一季特别的，不知道我这一季录的特别的焦虑。我感觉啊，就是因为你之前录过，所以你会有一种，我觉得会有一种责任感。对，就是我今年得把就是60的东西，我得给继续办喽。对，我今年甚至是编剧组心态。就是我想今天这个活动我得给他们怎么弄了，怎么排，然后其实就怎么调动大家积极性，因为我已经录3年了。我其实非常喜欢这个节目，我每年都很盼着来录这个节目，所以我就很努力的想为桃花坞做一些事情，本质目的是希望明年还能跟大家在一起。你不要把所有的责任都压在自己身上，因为每次这都是我提出来的，就是我觉得既然我提出来了，我没有办法就是说把这，你懂吗？你懂吗？我谁提，我懂谁提出问题谁解决问题吗？对。那你就是干成了一件事儿，就比如说昨天那个，那个我觉得其实有点耽误大家时间，因为大家其实有点晚了，对我来说其实很沮丧，就是我觉得我没有把控好这个时长啊什么的。没有，你真的想多了。就是我觉得就是要是我能干这样一件事的话，我觉得就是真的是我觉得我自己要飞上天了，我感觉就开心到飞上天。我跟你说，我觉得你也可以开心到飞上天，超级有意义。我觉得是因为其实内心对自己可能要求太高，期望太大，所以做每件事情才会特别的想要把这件事做好，做得没有任何的差错，然后希望能够让所有人都满意。但是总会有人就是在哪怕你什么的事情都不做的时候都对你本人特别满意，然后有些人可能甚至你做了
天大的事儿，做的特别优秀的事儿，还是对你不满意。所以我最开始遇见你的时候，我就觉得你是一个，就是一个很开心，就是会让我觉得是一个很温暖，一个像小暖炉那样感觉。因为我们路演的时候，第一天见你就说嗨，你就这样，然后就让我觉得其实我没有在桃花坞里面跟别人说这些，就他们可能知道我难受，但他们不知道我有多难受。反正我就觉得给人家说又给人添麻烦嘛，所以你今天带我来放烟花，真的是那种很多年都没有过的感受。我是因为我感受到了，虽然可能我表达不出这种感觉，但是我感受到了你的信号，发泄出来真的舒服很多。朋友是干什么的？朋友就是跟你一起分享各种各种的情绪。他需要一个出口的话，那我可以吸收他的能量，然后我来帮他消化。你看无敌风火轮，会这个感觉像是那种瘦胳膊的那种运动，像不像？我们在自己审视自己的时候，总是会审视出很多缺点，但这时候外面有人敲你的窗户说你很好，我很爱你，让我的窗户就打开。你看，咱俩可以跑，咱俩可以这样相遇。他追他跑。那场烟花是亮的。大家走吧，走吧。我需要一个人陪我一起虚度时光。需要一个我。哎，老头，你知道我有个特异功能吗？你还有特异功能呢？我告诉你，我练了一种嗅觉。啥嗅觉啊？你比如说这四个东西啊。啊。你们选一个人，指一下，必须碰到他。我背着，我可以闻出来你们指的是哪一个。来，我背过去啊。来，谁来指？我指。好，我回过头啊。好了，指完了。好的，指完了啊。看前面，看前面有没有跟他打手势的。这个是吗？不可思议。丹丹，你是怎么闻出来的？我就是闻得出来，这个厉害，我都觉得我自己厉害，我好不喜欢我自己这个，你知道吧？我特别不喜欢。你笑什么？我跳下来了。他俩的问题，我现在可以把这个，你要想学，我传给你。你传我。等一下啊。感受到了吗？感受会了，来吧，去吧。明白了，任督二脉，我跟你讲。好了 ，OK 了。谁指的？我。我试试哈，我不一定准确啊。他肯定不行。这个。你俩咋回事啊？你俩老搭档了？我们俩老搭档，江湖老骗子了。江湖老骗子老搭档了。
弟弟啊，哎，今天晚上啊，如果这件事情我如果不能知道，我完全不知道。如果今天晚上不交代出来，如果今天晚上不交代出来，我跟你讲，王弟，你休想睡觉。对，有点危险。感觉到了，虎视眈眈的。我一点都不着急。你只有一条路。今晚会知道的。